吓，同事又约食饭，凉尾啦，嚟紧三日又要挨杯面啦。初入职场嘅你，储蓄唔多，又要成日应酬，个个月都变成月光族，即刻去搵月兔信贷为你准备嘅新手奖励度过凉尾啦。另外，申请月兔私人贷款，贷款额由5000到60万，还款期亦可以配合你嘅需要，由3个月到36个月不等，弹性配合你嘅周转需求，啱晒啲理财经验未成熟嘅职场新人，冇压力咁投身社会。恭喜你，月兔确认贷款申请之后会即时经 FPS 转数到账，所以个奖励都会直接经 FPS 过数到你户口，快啲去食餐好噶啦！哇，真系好快喎，唔使行嚟行去已经收到钱啦！放大假好想去欧游啊，但系啲机票贵成咁，哪有钱？喂？小姐你好啊，我哋系开心财务噶，提翻你啊，特选客户最高咧系可以获批100万嘅贷款，好简单，你只系需要入翻10000蚊保证金俾我哋咧就可以噶啦。等等先，其实你仲有更加安全可靠嘅选择，月兔信贷应用 AI 科技喺身份验证、文件核实、贷款审批嘅步骤上，减低人手干预又方便。月兔亦应用 eKYC 科技，以防止骗徒伪冒和降低客户身份盗用风险。更重要的是利息每日计算，冇隐藏手续费和行政费。月兔今次又帮到我了，饭又吃了，旅行又去了，之后仲有什么玩啊？今个月是月兔的生日，3到4月你都会见到车身、车厢印有月兔的巴士出现的。还有一架是在近，只要成功捕捉到月兔的踪影，用手机影低它，再在 Facebook 或者 IG 专页度讲翻声祝贺月兔生日的说话，就有机会赢得部新电话了。好啊，那不如大家一起同我参加啦。定期都会发布很多得意的任务给你参加，记得 like 他们的 Facebook 和 IG， 留意最新动向啦。